东兴斋桥5层钢筋铁骨建的一个楼啊，步行3分钟就能到达界京线和长沽河间绿地线长沽小站，位置是非常的不错啊。你看它1楼是有3家店铺啊，目前也是一个营运状态啊。2楼呢还有一家是从这儿上去，这楼啊是一个店铺加事务所加住宅的一个楼，土地面积呢是99.2平，建筑面积是424.44平。楼上的格局啊是这样的啊，一层呢是有6户住户，目前也是一个满室状态啊。再看一下门口啊，容积率呢是500%，而且从这儿步行5分钟还能到达玉堂津线新斋桥站，站旁边也是繁华的商圈啊。所以像这样一个楼啊，大家感兴趣吗？